这是一个云脉的筋膜枪，从外部来看做工还是很不错的。现在的故障是点击开始按钮之后完全没有反应，指示灯也不点亮。插上充电器之后再看一下，充电指示灯能够点亮，但是没有充电电流。像这种筋膜枪很容易出现锂电源的损坏，我们将它拆解开，看一下内部的故障。底部是有4颗固定螺丝的，我们需要将它们依次拆解掉。拆解掉之后，上侧外壳打开，能够看到控制板、电机以及滑块的位置。它的锂电池在手柄的位置，其中有一个红黑的排线是锂电池的充放电线。我们测试一下现在输出端的电压，电压显示0伏，明显是没有输出的。给这个筋膜枪接上充电器，我们再测试一下电池端，显示24伏，说明充电没有问题。那可以确定是它的锂电源出现了故障。手柄部分的上侧是有一个端盖的，是3颗螺丝进行固定。将螺丝以及这个端盖拆解掉之后，就能够将里面的锂电池堵给它取出来。可以看一下这个锂电池堵的情况，它的形状来看好像是使用的6块电芯串联组成的一个电池堵，电压应该是25.2伏的。打开外侧热脱膜之后，可以看到充放电保护板和电芯。看一下6块电芯电压值情况，第一块电芯 4.1 伏，第二块电芯 4.1， 第三块电芯 4.1， 第四块电芯 0.3 伏，明显已经损坏。那这个电池堵应该是这块锂电源损坏造成的无输出，所以说想要修复的话，要么给它更换电池堵，要么将锂电源的部分全部给它更换。因为这块锂电源的充放电保护板外观来看很新，没有太大的问题，所以说我们直接给它更换电池堵。更换电池堵的话，需要将旧的电池堵与保护板给它拆解开。可以看到上面一共有8个连接点，需要依次将它们都剪切掉。剪切的时候注意一下，中间的2部分贴着比较近，一定要避免出现短路的现象。同时这个充放电保护板中间比较窄，如果弯曲的话有可能折断，一定要注意一下。这里只看一下拆除具体6串电池堵的组装方法，可以看一下以前的视频。这里已经将新的锂电池堵给它更换上，并且做了一个塑封的处理。接回筋膜枪，点击开始按钮，可以看到能够正常的运行，没有太大的问题。然后给它接上充电器，可以看一下充电指示灯点亮，充电电流也不断的上升当中，说明充电也没有问题。这样这个筋膜枪就修复完成了。需要注意一点，将锂电池插在这个筋膜枪上，放置1到2天的时间，看一下锂电池有没有比较大的压降现象。如果说压降比较大，有可能是保护板或者其余的部分有问题。那好的，这期就到这里，大家有什么建议想法可以多多关注和留言，我们就拜拜喽。